政治话题要来看到是日前这俄寿性剥削防治条例修法三读刚通过，国民党立委徐巧芯随即在第一时间发文强调是他是主提案人之一，立刻引来立委们的炮轰，主要是因为说在这审查的过程当中从来没看过徐巧芯本人现身，根本就是在收割成果。但是对此呢，徐巧芯他发声明强调了，他说自己确实是有提案，也有向相关单位提出建言，呼吁绿营不要鸡蛋里头挑骨头。近日台北市信义区爆发幼儿园狼尸案，震惊各界。国民党立委徐巧芯发文说自己早在去年八月就和蒋市府合作沟通。徐巧芯当时在议员的时候就有跟教育局社会局来关心这个案子，我们也都有透过立法委员，好，如果可以都在中方能够提出修法。台北市长蒋万安证实徐巧芯一直都有在关心，而十二号晚间儿少性剥削防治条例修法才刚三读通过，徐巧芯就火速发文强调自己是主提案人之一。徐巧芯还贴心把自己的名字画红线，表示自己真的有提案，想宣达攻击。徐巧芯却将审查法案的未还委员会告成了教育委员会，还不知道儿少性剥削防治条例的主管机关是卫福部，居然敢大言不惭。徐巧芯承认确实写错了，不过尴尬的还有绿委们揭露修法过程从来都没看见徐巧芯的身影。咨询了三次，然后审查了两次，我都在现场，从来没有看到徐巧芯出席，难怪他连委员会都会搞错。第一时间用这个最光速手刀式的跳出来要收割相关的委员会或者场合，你一次都没有看过徐巧芯委员参与弄早餐，然后吹直笛，这就是他立志要到立法院做的事情。徐巧芯发声明驳斥收割一说，说自己确实是主提案人，在立法院网站都查得到，也曾在质询期间对政府提建言，痛批绿营鸡蛋里挑骨头的攻击应该适可而止。实际搜寻立法院网站确实看得到徐巧芯的提案内容，只不过审查过程本人从没现身，如今发文强调难免引发争议。记者吴晨、陈明华、SNG 采访报道。